大家好，我是李医生。糖尿病肾病呢，是高血糖引起的一种微血管的并发症，是血糖控制不佳的恶果。那这个并发症呢，不仅会加重高血糖，控制不好还会演变成为尿毒症，造成患者的死亡。那么如何预防和治疗糖尿病肾病呢？请记住以下几点。第一，就是降血糖。那控制血糖呢，可以减轻肾脏的压力，延缓微量白蛋白尿的出现。空腹血糖呢，应该控制在 4.4 到 7.0 之间。那餐后两小时血糖应该控制在 6.0 到 10.0 毫摩尔每升之间。糖化血红蛋白控制在 7% 以内。第二点就是降血压，把血压控制在130-85毫米汞柱以内。那血压高的糖尿病患者，我们的降压药首选普利类或者是沙坦类。这两种药都是针对血管紧张素发挥作用的，能够降尿蛋白，延缓肾脏的损害。那第三点就是控制血脂。高血脂会加重肾脏的血管病变，糖友们应该每年至少检查一次血脂，重点监测低密度脂蛋白。那低密度脂蛋白的控制目标呢，应该是在 2.5 毫摩尔每升以下。如果合并有冠心病呢，应该控制在 1.8 毫摩尔每升以下。第四点就是避免高蛋白饮食。一旦发生了肾脏损害的迹象，其实这个时候呢，已经度过了第一和第二期，需要严格的控制高蛋白饮食。那过多的蛋白质会加重肾脏的代谢负担。那根据中国营养科学全书的指导，如果一旦出现微量蛋白尿之后呢，肾脏的损害就直接进入了第三期。这个时候蛋白质的摄入量应该在每天 0.8 到1克每公斤体重。就比如说70公斤的人呢，我们每天的蛋白质摄入量不超过56到70克。那第五点就很重要，就是要定期的检查微量蛋白尿。泡沫呢，只能推测尿里边有蛋白，准确测定是需要进一步检查的。我们二型糖尿病糖友呢，在确诊之后要立即筛查是否存在了肾脏病变。一型糖尿病患者呢，一般在确诊5年之后筛查，筛查的频率是1年1次。那筛查的内容呢，包括尿常规、微量白蛋白尿和血肌酐。当尿蛋白是阴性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再去测尿微量白蛋白，因为尿微量白蛋白比尿蛋白更敏感。如果说微量蛋白大于20微克每分钟，说明已经出现了早期糖尿病肾病，这个时候一定要及时的就医治疗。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健康知识。